今天这盘也这么便宜啊！费，我给你有货有货，你给我便宜便宜啊！啊，天吧，是我，天吧，是我一斤，你给我便宜便宜啊！我给你点，给你点，你得付出，你知道吧？好了啊，走了啊！吃好了，吃贵了，就是不吃免费了。文姐今天回去给你做几个菜啊！ 这就是三家的扒皮频道啤酒屋的螃蟹的做法，160块钱蟹子，你看见了你看到了吧？可以啊，实现螃蟹自由了。现在螃蟹便宜，赶快吃吧。葱姜大蟹，你自己买了螃蟹，螃蟹的料子好，都是活的。你做的时候，因为为了让它入味炒的时候吧，就得把这个蟹子劈开，劈开之后呢，你怕这个蟹子流出去，挂着粉炭，放在锅里啊，给它封一下边儿，炸一下，之后葱姜大料炒出来。个人感觉哈，这种葱姜蟹子。 是最能体现蟹味的一种做法之一，看这最主要这口哈，最主要这口应该怎么吃？一口拿进去，连吸带咬，极度的满足。这个东西一琢磨味儿，比那些小龙虾偏多了。海洋生物要么就吃过路的大鱼，要么就吃螃蟹。为什么吃螃蟹？螃蟹在咱们本地来说，它是食物链顶端的。你比如说你们平时吃的那些什么几千块钱的那些海参了。 什么那些什么大螺啦、海螺啦，你所想到一切的一切，能被这个蟹子给哪两个夹给你逮住了，它都给你弄下来了。海参它也吃，海螺它也什么就是蛤啦，什么扇贝它都吃。所以说这个螃蟹是食物链顶端的，你一定得吃螃蟹。再给你们来一个青岛人的吃法啊，生生煮煮吃它的鲜劲儿嘛。其实青岛人最多的是先吃这个个儿，各种动物有各种动物好吃的唯一部位。 很多动物都是后腿好吃，只有这个鳖和这个螃蟹是它们壳好吃，先吃这个壳啊。你看这螃蟹吧，如果你看它掉腿了，比如说人你上人家加工这些螃蟹掉腿了吧，这螃蟹是些好螃蟹，只有活螃蟹在蒸的时候，它动，所以它的腿就会掉下来。香辣蟹，顾名思义，这东西是又香又辣的。有很多朋友问说，现在这个季节螃蟹好像是不是最肥的时候，现在应该吃什么螃蟹啊？ 文哥跟你说一个哈，15之前吃公蟹吃大公，公蟹是最肥的时候，公蟹呢必须现在亮明白自己身体上最好的那个肌肉那个块儿，这样才能吸引到母蟹交配，好像是，是这么个事儿啊。有专家可以给我拍一下砖哈。椒盐螃蟹，椒盐螃蟹就是把蟹子过油炸一下，然后把那个你知道椒盐虾火啊，把那个椒盐那个玩法给它弄在这个。 螃蟹身上，今天这几个螃蟹做了都各有各的味道，但是哪个得好吃啊？各种食物，我觉得吧，如果让我在这个蒸螃蟹、椒盐螃蟹、香辣螃蟹和这个葱姜螃蟹之间选择的话，我肯定投这个葱姜蟹子，是我个人觉得最好吃的一种吃法。有句话叫什么？鱼儿离不开水，螃蟹离不了酒，<笑>对吧？